天是2022年12月10号，周六出动，肯定又是带孩子去爬山。今天我们去爬之前爬过的石化洞鸟语林风景区，它在河北镇南车营村，路线是免费的，停车也是免费的。在视频的最后会为大家总结这次路线的基本情况。来的时候我们导航的是石化洞鸟语林风景区，也可以导航石化洞龙王庙，然后就会沿着这个荞麦山公园路往里开，然后入口是在这个石围墙的旁边这儿。在靠近目的地有很多免费的停车位，然后也可以停在两侧不挡道的宽敞的平台处。看这里就是石化洞景区的那个围栏，然后走到这儿，这里有个口，看这有明显的路径，就从这儿上去的哦。上来之后马上就进到景区步道了。这是一个废弃的景区，走几步就上到古观音禅寺了。现在门是开着的，第一次来这里门都没有开，里面供奉的是弥勒佛。观音寺前面的池子都结冰啦。从观音禅寺边上绕过去，登山步道就在观音禅寺后面，但因为这里已经荒废了，年久失修了，看这地面都断裂了，所以走的时候还是要小心一点哦。绕过来就上步道啦。刚从公路那个入口进来之后，岔路我们是往右边走的，但是也往左边也可以走啊。左边来的是可以再多看一个寺庙，但因为去年看了我们就没去那边了，所以上来之后其实往左右走都可以，最后都是会到这条步道上的。遇见岔路不走啊，我们今天就是沿着登山步道走的。上到稍微高一点的位置，我看一下观音禅寺，还有刚才经过的大门围墙呢。这段旁边虽然有围栏，但是能看到左边的悬崖，所以这段还是有点危险的哦，很高的可能就走不了。我喜欢下楼梯。喜欢下楼梯，不喜欢上楼梯。不喜欢上楼梯。上楼梯有点，上楼梯有点困了。遇上岔路，我们都是往上山的方向走的，先一路往上爬。快登顶的这块台阶非常的陡哦，坡度比较大。没赢我。对呀，有点直上直下的感觉。这台阶还蛮陡的呢。有没有气势？这更陡啊！翻过来的。3个小朋友在最前面。总里程1公里，然后我们总用11小时就爬到山顶了。看来就是那个亭子，就是我们路线的最高点。因为这里不用通过村子，所以不会被拦，我们也不用来很早。今天我们都是9点多才进山的，非常顺利。亭子这里的视野可真好啊！看下面那就是月亮山景区，不过现在是关了的。海拔这里不算高，才500米。看前面。最前面那能看到中国尊哦，看它边上的这些山呀，吃了一些了。你看今天有烤鸡翅、烤鸡腿啊，到山上还是热乎的，是不是啊？好不好？是呀，好吃的很。哦，好吃的很啊！还有丸子汤、肉丸子汤，还有鸡翅。好了，几点了？6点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奶奶几点了？1点了。开饭啦！我们在山顶停在那吃饭休息，然后用了1个多小时，现在在总用时2小时20分钟，我们才开始下山，直接穿过亭子，从亭子对面这个步道下山。走了一段台阶下来之后，现在就上土路啦，反正整个路况都是不错的。这岔路我们不上山了，我们走一个环线，还是继续下山哦。有大山洞啊，好奇宝宝们。有啥呀？有宝藏不？有蛇啊！你下来。啊，你下来到这。蜘蛛网。有蜘蛛网。蜘蛛网没多，还有。哇，看一下这边山头，下到木围栏这前面就有个亭子了。亭子这有岔路，看左边有条岔路，但是我们不往左边的路走，我们穿过亭子，直接从步道下山。
在总里程2.5公里，然后我们就从这边的土路进去了，就不继续沿着步道走了，因为步道往前它有很长一段公路，我们不想走公路了。上次秋天来的时候，这边的路还非常不明显呢，这次来路径明显很多了，开辟成一条小路了，不错不错。是啊，就觉没得那看小朋友们给我找到一个好玩的，有蛇啊！在树上摘。把丫丫给吓的。有蛇吗？没有是不是什么蛾子呀？蛾子。看，现在走到柏树林里面了，这个柏树林特别漂亮。林间小道，3.5公里，我们用时3小时40分钟从步道下到这个院子里了。然后那个铁门是开着的，这有个大池坑，然后我们就从铁门那出去就回到荞麦山公园路上了，然后往右回去。加油！哎呦，不错！哎呀，这次我们就是从这个铁门这出来的，看一下这个口是去年出来的口，现在都已经铺步道了，已经铺到这个门口这儿了。这次的总里程大概4公里，然后我们用时4小时左右，累计爬升约340米。这一次的路程就是超级轻松休闲的那种溜娃。啊，这是什么车？观光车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喽，拜拜。